Hello， 大家好，我是 Bebe。 今天我们讲的这本书就是叫《一人公司》。大家听到《一人公司》就不要以为这本书只是啱一些创业的人听。其实你想深一层， Even 你是打工仔，我们都很需要去建立一个属于自己的个人品牌，一个 personal brand。 因为无论你创业又好，你打工又好，其实我们最终的目的其实就是想 impress 其他人，就是想人家呢去买你单嘛，去 buy 你嘛。咁究竟点样可以做到呢？又或者如果你真係对创业有兴趣嘅话呢，想发展一个副业，可能系自媒体创业啦，可能系呢好似比我咁 podcast 创业啦。咁今日呢条片呢，你就一定要睇到最后啦。我哋去发展一个一人公司嘅时候呢，究竟我哋要有嘅心态同埋呢当中嘅一啲技巧呢系点乜嘢啦。事不宜迟，我哋即刻开始啦。首先这本书的作者 Paul Jarvis 他就提到呢，一人公司呢就跟传统的企业呢是有少少的分别的。因为很多时呢，其实传统的企业呢，他们长远的目标呢都是要不断地去成长的。即好像你买股票那样，你买股票你都想那间公司呢是长期都是想不断地赚钱，赚更多的钱。但是啦，一人公司呢这里呢就跟传统的大企业呢是有少少个思维上的分别的。好多时呢，我哋尤其是系例如而家好多人做嘅自媒体创业啦，好多人都有嘅想法呢，就系我未必要赚呢最多嘅钱。因为钱呢只不过系一个工具啫。反而啦，我开创一人公司嘅初心呢，其实系想要更多呢一种我想要嘅生活模式啊，系一个呢时间上嘅自由啊。可以是旅居啦，可以是你的工作地点是不受一个地域的限制。又或者呢，你想每朝早呢睡到自然醒，我想呢做嘢就做嘢，我想呢休息就休息，我喜欢呢去旅行就去旅行。是一种呢透过一人公司而带到给我们的一种呢生活的模式。所以呢，我都好认同作者所讲啦，就係我哋传统企业嘅嗰个心态嗰个思维呢，就係好似呢係我哋去就份工啊。但係而家呢，一人公司呢个思维呢就调返转啦，就係我想份工啊就返我嘅生活模式啊。咁好多时呢，我哋创业呢都遇到大大小小嘅问题啊。咁而呢本书嘅作者 Paul Jarvis 啦，佢都提供咗呢好多嘅解决嘅办法啦。咁而最多创业嘅人有嘅问题呢，一开始呢可能就係我冇嘢叻啊。你哋呢好多人都有 email 我啦， IG 有 message 我啦，就话哎啤啤，我都好想呢 podcast 创业㗎。咁但係呢我又觉得自己真係冇一样嘢叻囉。咁我放咗工，即係想发展一个副业，咁我 provide 啲咩 content 好呢？我自己连我自己有啲咩专长呢都唔知呀，咁样啦。咁当然啦，第一，如果你真係唔知嘅话呢，你可以考虑加入啤啤我嘅 podcast 创业表演系统课程啦。入面呢都会一步步教大家点样可以呢去搵到一个赚到钱啦，即可以变现到，而同时呢你亦都有能力去做到嘅一个主题啦，可以系你嘅热情啦，可以系你嘅专长啦，一步步会加住大家呢去搵出嚟㗎。咁但係就算你唔加入课程啊，我喺呢度呢都可以同你讲一句呢，其实喺网络嘅世界呢，好多好多你意想不到嘅事情呢都系可以系一门赚钱嘅生意㗎。例如系食嘢大家都要食㗎啦，食好嘢大家都鍾意㗎啦，又或者大家都做緊啦，而只不过你唔觉得呢一个都可以系一门赚钱嘅嘢咋嘛。又或者系打机，好多男仔又或者好多 even 女仔都打机㗎啦，放咗工之后讲緊。咁有啲人直播打机其实都已经系一门百万千万嘅一个生意嚟㗎喇。又或者系你有冇睇过 YouTube Kids 啊，即系嗰个小朋友嘅频道。嗰、那个僆仔佢淨係分享一啲拆开箱一啲佢鍾意嘅玩具，佢揾得啊仲多过佢阿爸阿妈成世人揾嘅钱喎。咁你就諗啦，呢啲系咪叫做专长呢？其实都未必啦喎。咁但係当然啦，佢哋红一定有当中嘅技巧啦，当中嘅策略啦，当中嘅原因啦。但係我以上举呢几个例子就可以证明到俾大家睇，就係其实是不是真的要一个所谓我们传统思想认为的一个括住专长才可以去创业呢？那我想很多的实证的例子，很多现在发生的事都告诉你不是咯。
咁但当然啦，如果你有一门嘅专业，可能个方向系会一开始更加明确啦。例如系你而家翻工做紧啲乜嘢嘅，咁你有冇考虑将你翻工嘅有嘅知识嘅呢个专业去发展一门副业咧？咁样，而我觉得最重要嘅一点就系有一个成长型嘅思维咯。因为如果大家一开始已经觉得，哎，我唔得噶啦，即系冇呢个专长啊，冇一门嘅专业啊，咁所以自媒体创业咧，即系都唔系for我呢啲人噶啦，咁样嗱，当你一有咗呢个谂法咧，就好似穷爸爸富爸爸嗰个嘅咁样啊，我买唔起噶啦，我以后咧都唔可以买到呢样嘢，拥有呢样嘢 ，versus 我点样先可以拥有到呢样嘢咧？点样先有足够嘅钱呢？即系我哋大家要俾自己一个身份啊，好似原子习惯所讲嘅 identity 啊。你个 identity， 你已经俾咗自己，我系一个创业嘅人，又或者系我系一个 podcaster。咁跟住落嚟，我要做嘅系啲咩咧？咁你就一步步咁样去做咯。咁而呢个咧，亦都带到下一个重点啊，就系好多人觉得咧，我副业要做嘅嘢一定要系我嘅热情所在啦。其实呢度咧系有一个 tricky 位嘅，就系好多时咧热情嘅嘢咧，好大机会咧会三分钟热度噶。而好多时咧热情呢样嘢咧，是可以培养出来的。而培养的意思就是，简单一点说，就是你做啦。你不知道你现在的专长是什么，那这个呢正正就是大家可能你开一个频道，可能是 YouTube 啦，可能是 Podcast 啦，当你的 Subscriber 是没有那么多的时候呢，就可以给到个空间你呢，如果你真的不知道，真的不知道做什么主题好，你什么都 upload 下，看看哪一样东西个观众有最大的反应。好像之前讲的本书 Show Your Work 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呢，原来有时候呢个听众是可以讲返俾你听呢，可能可以 inspire 到你呢，你可以做啲乜嘢㗎。而好多时呢，创业成功嘅嗰班人呢，第一样要做到嘅当然係可以辨演到你嘅主题啦，係咪？因为呢个世界係冇免费嘅午餐嘅，即係你都要食饭㗎嘛，係咪？当一样嘢係不能够做到一个 win-win 嘅 situation 啦，即係无论你係创业嗰个，又或者係你嘅潜在嘅顾客啦，係要有一个呢 win-win 嘅 situation， 呢一个呢先係一门可持续嘅生意，可持续呢嘅一件事嚟㗎。冇可能呢係淨係你自己赢，你嘅观众係输，又或者係佢哋赢你输，都冇可能㗎，係唔 sustainable 㗎呢件事。咁下一步呢，就係如果有一日我哋真係推出产品啦，咁点样可以令到个客买爆单呢？仲要係你越加价佢越买㗎喎。好多时呢，你哋创业呢又係成日有人问我嘅一个问题呢，就係喂，咁一开始係咪减价好啲呀？係咪减得越多咁多啲机会多啲人买㗎嘛？係咪？咁呢个呢正正就係书入面提到，就係呢其实你卖几多钱呢，就是关乎于呢你俾到个顾客嘅体验嘅一个问题。即係譬如我举个例子啦，就係啤啤我当初呢去推出呢个 podcast 创业辨演系统课程嘅时候呢，其实我一开始早料嘅嗰个价格呢，我係真係唔想用呢个价格去卖出去㗎。只不过呢个价钱呢，我係真係想回馈返一班呢好早期已经开始去听我节目啦，支持我嘅人啦，所以佢哋先会喺我最早推出课程嘅嗰一个月呢，佢哋先会从我嘅节目，喺听緊我嘅节目嘅时候呢，先得知有呢个消息，而喺早料优惠嘅嗰个月呢，先可以用呢个价钱买到呢个课程嘅啫。咁但其实喺呢、这个而家你听緊呢个节目出街嘅时候呢，我已经喺个课程度呢又 upload 咗另一堆嘅教学呢，係关于一个金牌嘅销售高手啊。个实战秘笈究竟点样可以令到个客啊喺你越加价嘅时候，佢反而买得越多嘅、哦？又或者系点样定价啦？有技巧啦，当然唔系乱咁定啦。又或者系点样先可以做出一个令人买爆单嘅 podcast 节目啊？点解个客买？点解个客唔买呢？如果你而家系 struggle 紧呢一样嘢嘅话，咁你知唔知点解个客唔买呢？咁我更新完呢样嘢之后咧，我后续咧嚟紧有 plan 紧其他嘢去加入个课程嗰度啦，即系我呢度嘅意思，大家明唔明白？就系你俾个客户嘅体验咧，系要远远超出佢哋嘅预期噶。佢当初以呢个价钱去买呢个产品嘅时候，我已经 deliver 咗我承诺嘅嘢啦，但系后续咧，我而家仲源源不绝咁样咧去俾嘢佢哋啊。而呢啲嘢咧，正正就系
他们一路发展自己的 podcast 创业的时候，他们最需要的这些东西。所以 that's why 我之前呢在 YouTube community 那里我都讲到，就是其实在早鸟优惠的 period 呢，其实我是真的不想卖太多的课程的，所以我都是维持一个星期一条片，我是没有特别去宣传这件事的。我根本就不想卖得多在那个早鸟的优惠阶段。因为其实呢，我们做一人公司一人创业，我们很多时呢都要 value 翻自己的时间。这个呢也都是很多的创业的人呢很多时太想去 please 个观众。但其实只要你的 content 是有价值，是真的帮到对方的话呢，其实你要收费是很合理的一件事来的。千祈不要觉得内疚啦，即譬如你去 salon 剪个头发染个头，人家收你钱，那个人会不会觉得内疚啊？不会的嘛。你首先要对自己的时间有一个尊重，人家先会尊重你的时间，又或者是甚至先会尊重你这个人。所以我一开始已经讲到明白，我的课程因为你 suppose 你是会越来越多东西的嘛，越来越多内容的嘛，所以个价钱理论上是只会向上升，是一定不会向下调的啦。如果你早买的话呢，那你就便宜一点，可以享有以后的更新。同埋在卖产品的时候呢，我们都要学到一样东西，就是 stick to 你自己呢对于观众的承诺。即譬如说你这个优惠是做到这个日期的，那麻烦你就真的这个日期去完结你的优惠咯。而不是呢，即又是那个思维啦，又是怕没人买啊，那我继续延长这个优惠啦，这样。那你觉得观众下次还会不会相信你呢？那但是当然啦，如果你再想继续推优惠的，那你咪下次给另外一个名目佢啦。你知道做 promotion 其实是可以有很多的原因的嘛，是不是？即是你乜乜节乜乜节，那你又有优惠咯。那但是啦，这个就是你的 personal brand 啦。你是不是成日去失约的呢？你讲过的嘢算不算数的呢？这个也都是很影响到顾客的信任度啦。而这个信任度呢，正正就是他们会不会买你单的一样嘢啦。所以书里面就提到，当我们去承诺个顾客一样嘢的时候呢，就尽量避免去做一些过多的承诺。相反啦，有时候呢你不要 commit 太多，但是呢你就超出了他们的预期呢，反而是会更好。就好像 Amazon 送货那些都一样的，他说七日先来，咦，但原来你三日已经收到了，那你就开心了，是不是？好了，另外一样，一人公司呢最大的特色呢，就是未必有很多的员工，但是都可以呢赚很多很多很多的钱。跟传统的企业呢有少少的分别啦，因为我们现在呢就是靠着这个网络的力量呢，很多时我们一人公司，尤其是是呢可能自媒体的生意啦，那自媒体创业很多时呢我们都会揀一些 scalable 的东西，就是怎样可以呢去无限地扩展你的生意，而你呢是未必需要呢付出更多的时间呢去做这件事的。即特别是譬如你的产品是一个呢 online 的东西的，例如你做一个课程，那一个人买和十个人买和一百个人买和一万个人买呢，你的收入是可以有一个呢几何式的爆炸性的上升，但是你投入的时间呢都是一样的，有几多个人买都是一样的。咁呢个呢就係我哋所讲嘅扩展性。就唔同呢你返工喎。你返工好似我成日都讲㗎啦，你返工你今日有返，咁你咪有粮出囉。你听日冇返，咁你咪冇粮出囉。又或者你下个月唔返，咁咪冇囉。又或者 touch wood 突然间病咗，咁咪冇囉。所以呢我之前都问过大家几个问题啦，就係如果你唔肯定自己系咪需要呢发展一个副业呢，咁我就问你啦，如果你而家冇咗份工，你仲有冇一个呢额外嘅收入来源呢？又或者是如果你现在突然身体有少少的毛病，又或者是 touch wood 可能是家人身体有少少的毛病，那你又有没有能力去给这个医药费呢？如果你在这两个问题的答案都是 no 的话呢，那我都很建议大家是不是创业都好，你要开始去找一个另外一个的收入来源，而副业又或者自媒体创业，又或者是 podcast 创业，如果你回住份 full time 你不想露面的 podcast 创业可以是一个选择。那这个呢大家可以自己想一想啦。今天讲到这里先，如果对 podcast 创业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在下面的 link 里面呢望一望啦。我是 Bebe， 下次再见，拜拜。